好，同学们，下面我们来看例八了。说某建筑工地开工前运进一批砖，开工后呢，每天又运进相同数量的砖。好吧，到了这儿，马上发现到底谁是老草，谁是新草了吧？那就是原有的砖就是老草，而新运进来的就是新草。现在如果派250个工人砌砖墙，六天可以把砖用完。这里面工人相当于什么呢？就是牛吃草问题里边的牛。如果派160个工人，十天可以把砖用完。那从这儿我们就会发现了，250个工人六天可以用250乘六，也就是1500分。而160个工人十天，应该可以用1600分。那为什么会多出来这100分呢？1600减1500，自然是因为第二种情况多了四天，哎，所以除以4，也就是10减6的差，得到每天应该运25分。那么原有的是多少呢？你的1500里面，每天运25分，六天。那六天运进来的就应该是150份，所以原有1350份。好了，从这儿我们就能够知道原有的砖应该是1350，而每天运进来25，所以1350和25这两个数据我们就清楚了。下面说，现在派12名工人砌了十天，那同学们想一想，12名工人砌了十天，砌了什么呢？在这120名工人砌了十天，此时会发现他所砌的砖不但包括老的，还包括新的。那此时我们会发现120减25，新的每天都会不断的被砌完，此时还会啃一部分老本，那就说明每天会砌95份是原有的砖，而现在是砌了十天，所以原有的砖被砌了950。那1350是原有的砖，再减一个950，这被砌完的、被啃了的老本，自然现在原有的砖就只剩下400份了。但是新砖每天还是按25份来运过来。现在说又增加5名工人一起砌，那么此时就不是120，而是125名工人了。那每天会有25份新运进来的，所以每天会砌老砖100份，而现在的老砖只剩400了。那自然400除以100需要4天就可以砌完了，所以还需要砌4天就可以把砖砌完。来，我们来看看解题过程。设一名工人一天砌砖的数量是1，那么每天运来的就是25，原有砖的数量1350。这时候120名工人砌了10天之后，把新的都砌完了，还老的还剩下400，此时有125个人来砌，再需要4天就可以把它都砌完了。在这儿我们会发现，虽然它是一个砌砖问题，但实际上也是我们的牛吃草问题，只不过它是前后数量不一致，但是我们就把前面的先算出来，然后重新开始计算也就可以了。好，同学们，在今天牛吃草问题的精讲当中啊，实际上我们是回顾了牛吃草问题的基本解法，以及又多多练习了我们新的方法，那就是方程。对于牛吃草问题而言，如果用算术解法，那就设一头牛一天吃草量为1，此时两个一比较，数量就是新的给的两个条件总数做差进行比较，能得到这个草的生长速度。而知道了草的生长速度之后，就可以带回去求原来的草量。此时我们会发现，要不然你问吃了多少天，那就是派一部分牛吃新草，一部分牛啃老本，要不然就是问牛的头数，那就是原来的草量除以吃的天数，得到的就是啃老本的牛，再加上草的生长速度，就是吃新草的牛，就可以得到牛的总数。或者你也可以把老草加上这些天新长的，然后除以天数，得到的也是牛的数量，都可以。而另外方程这个方法也是同学们希望多多练习，一定要掌握的。
而今天重点例题是例一、例三、例四和例五。好了，同学们，今天内容到这儿就结束了，佳佳老师要同学们再见了。